操作设备时总是会被金属碎屑干扰，作业后更是需要花时间仔细的清洁。那如何来把清洁工作变简单？那我们以下有一个步骤，可以让你节省很多清洁的时间花费。我们都知道，铣床加工时所产生的铁屑、铝屑、铜屑等都会跑进 CNC 机台、床钩，然后变成难以清理。那我们要如何来缩短这些人工清理的时间呢？接下来就要介绍这个挡屑胶条。挡屑胶条可以依照需求去剪裁。那惯力机械的挡屑胶条呢，规格很多，可适用于各种的机型。举例来说，像是龙门型的机台，因为体型大，它的梯形沟槽呢要比较大的规格，所以惯力机械就会提供各式款式的胶条来供你选择。为什么要使用挡屑胶条呢？在清洁上呢，我们可以避免浪费人工的成本，在清洁方面呢，也可以很好的做一个清理，所以有挡屑胶条其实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周边小配备哦。